大家好，我叫李文静，我是一位妈妈，我有一个2岁半的儿子。我住在一个山村里，我们村里有50多家村民。我们村里接连3年都很干旱，每个村民每天都在期盼能下一场大雨，因为大家都没有生活用水。以前村里人一直用的水池里面已经开不出一滴水了。我记得我来到这个村里的时候，这个水池里边，那边还是很热闹的，有人在洗衣服，也有牛羊在那边喝着水，还有我家自己用的水池也没有水了，已经好多年都没有再用它了。村民家以前自己用的水池也没有水了。以前茂盛的小树也干死了，再也没有长出它嫩嫩的小芽，还有村民的玉米也都长不出来，因为天很干，也因为边上有很多的大树把庄稼需要的水分都吸走了。村民种的果实也没有以前的大，以前的好。在我们村里，基本每家都有毛驴，因为村民会用它从田地里搬东西回到家里，或用它把水运到地里去浇庄稼，它对我们起着很大的作用。因为我们的农地离我们家里都很远，如果没有它，我们会很吃力。终于有一天下雨了，干了好久的小水塘里也积了好多雨水，小伙伴们很开心地在边上玩着水，看着他们兴奋的样子。又是那么希望小水塘里的水不要干了，家里边也有水喝了。每天11点会有自来水准时的开，到12点就关了。村民会在家里等着水开来，用水桶或可以装水的容器攒着一天都要用的水。如果错过这个时间，就没有水用了。然后我们每天都会把水烧开了再喝。因为我们这里的水有很大的水垢，不烧开的水我们也会经过过滤再用，每隔几个月都会有人过来收水费。还有我们家的猪喝的是其他的水，那个水我们都不能用的，我们会把洗菜之类的水用去喂猪。天晴了，庄稼也长起来了，我们会把积了的雨水用来浇自己种的菜或是庄稼。